花4个皮筋儿，如何给这辆07年的霸道4000翻新成准新车？接下来带大家看一下我们都翻新准备了些什么项目。Let's go！ 这是外观的一个前后对比，整个车漆我们用到了一个巴斯福鹦鹉进口漆，大灯翻新外观，升级透镜，翻新4个轮毂，更换4条轮胎，座椅也进行了高端纳帕皮的原厂包覆，发动机进行大保养，更换底盘胶套和减震。接下来一起走进来时的样子和20天的准备项目。可以看到这辆车整体几个外观确实有点糟糕。再看一下地盘部分，三角壁、刹车片很多小零碎已经全部老化，必须进行更换。像这些拉杆、球头、发动机脚垫还有油底壳，很多东西也必须进行更换。最重要就在这个启动机减震也坏了，再都进行更换，然后进行一个大保养，底盘就准备完了，然后进入在喷漆几个环节。首先再将整个外观的所有附件全部进行拆解。在很多粉丝不理解把车拆成这样子搞漆，这是图了个啥？今天给大家普及一下，这个所有附件拆下来，咱的工人才能将这些冷冷风风和这些以前的老漆进行脱漆打磨，这样喷出来的漆才有附着力。你如果不拆解的话，很多冷冷风风喷涂不上漆，这个开个1年半年的话，它就会漆皮开裂。还有粉丝会提问，你把车拆成这样，在安装的时候会不会有异响？这对于咱一个非常有经验的老店来说，拆装这些都是家常便饭，因为咱师傅都是10年以上的打工，在店里没有噱头和总工，所以这些问题在店里不用担心。包覆纳帕皮的座椅和外观翻新升级透镜的大灯效果怎么样？整个外观安装完成以后，我们再将整个车身进行一个干膜的通膜通抛，最后再给整车用到一个3M 的抛光蜡，这个效果立马就起来了。最后我们将整个外观进行清洗，然后贴上3M 的拉花，再将整个内饰进行深度的清洁，看一下成品效果吧。全车漆在粉丝箱一步到位，就用到了进口的巴斯福鹦鹉进行喷涂。原车是素色白，我们给升级了水晶的蓝珍珠，这样的镜面效果没问题吧？你光看这细节，再给挡泥皮都把漆喷了，再看一下前护杠和整个中网，我们都更换了新的。整个大灯进行了一个翻新，里边加了一个透镜，轮毂也用到了360度的一个脱漆翻新，整个内饰进行深度清洁，座椅进行纳帕皮的包覆。一车传3代的07年霸道4000又满血复活，你觉得值不值？